你知道吗？就是小奶猫每天要给它喂奶，就像你小时候一样，要每天喝奶是一样的，知道吧？这样它可以长大，才可以像小怪兽一样，像小宝一样这么帅，对不对？不喝奶的小奶猫是长不大的，知道吧？好可爱。对，好可爱。哥哥长大，好可爱。对，很可爱。所以那个奶粉还有点烫，好烫，吹一下，吹一下是吧？来，我们给小奶猫醒醒，喝奶啦！来，喝奶，亲，对。吃完了，再摸一。你想喝猫咪的奶粉吗？想喝吗？想喝吗？想不想？那长哦，讲一个，一丢一丢，怎么样？是不是味道还可以啊？就尝一粉，不是鹦鹉的奶粉。鹦鹉的奶粉，待会妈妈去给小宝泡奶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好，同意了啊？同意不同意？同意的话就说好，同意吗？啊，好不好？那长好。